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经过了这个漫长的一周呢，又到了咱们的这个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二骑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我们的假面骑士夜骑。夜骑呢是假面骑士龙骑中的二骑，其变身者呢为这个秋山莲啊。说到这个呢，就不得不提一嘴这两位变身者的演员了。这两位怎么说呢？我和我的冤种前辈吧。这个盖茨的演员呢和这个莲的演员，就是年轻的时候有几分神似被这个网友调侃了一番。但没想到这个东大妈呢，直接在外传中呢，直接官方玩梗，以至于诞生了以下很生操的场面。如果你问我这是出自于哪部外传，我只能这么跟你说，孩子啊，这个融合降临不是你我所能掌控好的。夜骑的这个基本色调呢为这个藏青色，反正这一点在玩具上是没体现出来。夜骑呢是以黑暗召唤机、羽翼长矛者等为武器，力量不强，但是速度快。使用这个羽翼长矛者做快速且华丽的剑术之外呢，也擅长使用丰富的特殊卡片进行巧妙的战法。至于夜骑这个名称呢，就是将意味着骑士的 night 与意味着夜晚的 night 拼在一块儿，拼成了这个 night， 很绕嘴对吧？我也是这么觉得的。OK， 接下来听一下表盘的单体音效。OK， 接下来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，联动一下咱们的这个时空驱动器。OK， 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